加藤这周的焦点是在单婿张小琴身上，他是大马第九位富豪。我觉得这个新闻很事实，因为上个星期六 NSC 报道说他中风的消息，虽然他的家人还没有承认这个消息。那你曾经遇见过他，你觉得他的为人是怎样？所以其实我们都知道，其实单婿张小琴他是掌控了马来西亚四大中文报就是新竹日报、南洋商报、中国报还有光明日报嘛，所以它的市占率在这个中文媒体方面，马来西亚其实是占有80%-90% market share 的。上个就是这个周末我们是看到 NSD 的报道说他是中风，然后当然他的家人是没有去 confirm 还是去否认的，但是根据我听到的是，其实他还是处于一个清醒的状态，所以算是还蛮庆幸了。至于说他的为人怎样，其实我是见过他一次面的，在去年八月的时候，我出席四环媒体的股东常年大会的时候，有跟他握个手，换的名片，但没有什么机会跟他真的是谈天，因为但是张小琴他是蛮 media shy 的，就是他除了跟他自己比较熟悉的旗下的媒体记者谈话之外，他都没有对外发表太多的谈话。但是为人方面，就是说我听到的是他是蛮 friendly 的，蛮 nice 的，就他虽然是西部，但是他来到KL office 的时候，他会跟他的那些员工一起坐下来在肯丁吃饭这样子聊天。这个报道最重要的地方是说他的继承计划。刚才我们已经提过四华媒体，对不对？那四华媒体其实他们也他们的 profit 已经在下降，而且虽然他们每一年都有在拍股息，那公司大多数的人都很担心公司的去向，尤其是股东。你跟庄迪鹏一个时事评论员聊过，他有什么看法？他的看法很简单，其实就是说张小琴现在已经82岁了嘛，所以他的那个动力都没有像以前年轻的时候那个魄力没有在了，所以他很急需要一个接班人去帮他打理这些业务。当然他有四家公司，他有四个子女然后两个儿子两个女儿但是他们都四个里面都没有看到出是有一个是特别很明显的，就是他会是继承张小琴的那个职位的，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很对他来说是一个很头痛的问题啊，而且他家族也很大，在西部沙拉瓦，他是一个很大的家族而且很多亲戚也在公司里面就职，远亲对。但是所以 potential candidate 是很多，但是就是没有一个是很明显的。我不像我们看到云顶集团还是杨忠礼集团，就是单去 Francisco 跟林国泰，他们都是很明显的，就是第二代的那个继承人。对，我觉得这篇文章最精彩的地方就是他在大马的政治影响力，在2006年的时候那中国商人如果要在大马设立生意的话大多数都要通过单去张小琴，可是现在的局面换了，为什么？因为以前是我10年、20年前的时候，我们看到当这种牵涉马来西亚华人到中国投资，或者是中国人来马来西亚投资，对马来社会群来说都是一个蛮敏感的一个课题的。而且我们也看到武统他们也会趁机去炒作，说我们的国家就是不能落入中国人的手里这些。我们看到今天首相纳吉在中国谈妥了那么多的那些交易中国 investment 进来，其实有些人有想要去炒作，但你没有看到很大的那个反对的那个声浪。基本上我们看到中国的construction company 他们在这里已经是蛮大的影响力了。你看很多建筑公司他们也需要中国的资金来帮马来西亚建筑更多的 infrastructure， 对不对？四华媒体他们已经知道他们的业绩没有那么好了，所以他们会想办法把生意多元化。那他们多元化是怎么样呢？就是去看 co-working space 还有那个Pocket Times， 可是这一些生意，这些业务，也很慢。为什么？因为他们其实就是传统来说，他们就是一个媒体公司嘛，印刷媒体公司他 diversify 去这一些其他业务方面，第一他没有那一个first mover advantage， 就是其他人都已经去有自己的找到自己的这个市场定位差齐了，他才进去，所以已经慢了一步了。
而且他也没有那个足够的资源呢、啊、经验呢、啊、去在这一个这一块市场那边拿到更大的市占率。For more on the stories, pick up a copy of The Edge Weekly at all good newsstands.